46岁的日本男神福山雅治一直同绯闻绝缘，好少讲到感情事。但就在今日，他突然宣布同33岁女星崔石一惠结婚，震惊全日本。福山雅治出道25年，既是偶像又是实力派，最为港人熟悉的是在日剧《同一屋檐下》《神探伽利略》等角色。一直是日本钻石王老五的福山雅治宣布结婚，相信令不少粉丝失望心碎。